终于等到这一天，台北市长蒋万安宣布大巨蛋快要可以开唱了，周董、二姐江蕙都被点名，大家敲碗耐心的等。现在比较确定的是，立法院长韩国瑜希望在确保安全无虞的情况之下，国庆晚会能在大巨蛋举办。哎，韩蒋连线的这个想法一抛出，为什么让绿营跳脚？原来背后满满的大巨蛋政治学。好，俊亮哥，抱歉的观众朋友，我喜欢谈大巨蛋的话题的，真的是大巨蛋的话题，要开演唱会了，真的假的？真的还在等周董，对不对？是周杰伦，对不对？我发现哈，蒋万安现在比周董还懂，好，万安也不一样了，押韵哎，对啊，因为他自己接受访问的时候，像在他现在讲出这个话题，我跟观众朋友报告哈，未来半年都是这个话题。是第一个，他讲说，大家问说大巨蛋现在安全怎么样，可不可以开演唱会？他不但告诉你继续在进行。他告诉你说，希望江蕙二姐回来大巨蛋开演唱会，直接点将了。二姐，起码你跨新闻吧，你有先邀起来吧，对不对？我要封麦那么多年，我再回大巨蛋去唱，第一个唱大巨蛋的、周杰伦在家里说，我犯了什么错？难道以后被超车吗？所以这个话题，对不对？第二个，他也是自己讲，都是自爆，所以我说现在万安很懂啊、哦。他说今年的国庆晚会啊、哦。也有可能就在大巨蛋来举办，而且他讲的是基本上是肯定句啊，我还比较怀疑一点，为什么？很简单，连连看，我就问观众朋友，国庆筹委会每年十月十号办国庆大会，对不对？对，前一天有一个四海同庆晚会，对，那以往四海同庆晚会就是我们全世界的这个华人，我的这个侨胞回来以后，要有一个总统会到啊，哈，他会有很多啊，白嘉莉啊，对不对？哦，这些对不对？尹歌辛都会来唱歌哦，你看马上到以前的，那要不然就是在各地大舞台，在台北的话呢，就是小巨蛋，小巨蛋，或是以前国父纪念馆，对，那现在有大巨蛋啊，装更多人、啊，我有大巨蛋啊，那国庆筹委会的主席是谁？主委院长啊，行政院院长。啊，但是对不起，立法院院长、他是立法院院长韩国瑜，就是国庆筹委会的主委。那国庆筹委会的主委以前高雄市副市长是谁？李世川。那李世川现在是谁的副市长？连连看，又拉到了这个蒋万安，就对起来了嘛。所以大巨蛋的事情，李世川说了算嘛，他也清楚嘛。那韩国瑜院长他又是国庆筹委会的主委，对，他想说我们既然都要，对不对？今年要办这么盛大的四海同庆晚会，对不对？立刻上，我们就立刻大巨蛋办啊。对，结果呢，这一讲完以后，他自己就说今年的国庆晚会爆料就在大巨蛋。好，那讲完以后，现在大家都嗨了嘛，我都快拍手了，我也想要去看，对不对？因为可以有四万多人，对，以往最多也就一万人在现场而已。侨胞挤进去以后，台湾民众其实基本上不一定能进得去。如果到了大巨蛋，那至少就是两到三万，甚至更多。那这个讲完以后。其实基本上，观众朋友现在应该都期待了吧？很期待啊！可是台北市议员有他的责任啊，台北市议员管台北市嘛。对。所以现在台北市议员哈，国民党的议员讲说非常乐观期待，对不对？也可以这个打破限制以后全民参与啊，办一个非常的这个哈，就是风雨无阻，下雨也不怕嘛。对。的四海同庆晚会，国庆晚会。可是民进党议员他意思是这样子哦，简淑梅是说哈，现在都还没有办法办演唱会。那我刚刚讲四海同庆晚会的国庆晚会是不是就是演唱会？是嘛？就是那种唱歌。所以如果说演唱会还不确定能办，你就已经先跟大家说，我们确定要办国庆晚会的话，那到时候如果跳票怎么办？又或者是如果硬要办，然后没有经过消防安检怎么办？观众朋友，没还都好，一定会通过消防安检嘛？怎么可能相关的没有过？那你这么不同意，然后把四万人挤进去，不会的哈。所以很简单，我就告诉你。这个事情基本上，我觉得板上钉钉了。今年的国庆晚会应该就在大巨蛋，三到四万人，风雨无阻。来看看这个周末，早就已经一次一次练兵给你看了，会有多嗨就有多嗨啊！以前真的没有这么嗨，为什么？因为下个雨以后就没办法，而且下雨它不是马上结束哦，第二个。跨棒球下雨的时候，那大家就把那个场地拉起那个遮雨布之后，在旁边等半小时，等下继续打，所以鬼人会花体。会花体啊！但是现在不会了嘛，在大巨蛋嘛，上个礼拜的五六日厉害了。我其实也想去，但没有抢到票，因为富邦在这个办连三战跟台钢雄鹰啊，那当然有人想要看赵玉丽的没有啦，因为要主场才有。但富邦有富邦 Angels， 还有李雅英啊，还有很多他们的啦啦队，对不对？对以及还有张玉成啊，对，他刚从美国回来，大联盟回来，对不对？国防部长张玉成就这个礼拜天，因为他回到台湾以后，他在新庄跟天母各打一个全垒打，可是大巨蛋他还没打过。第二个，富邦勇士队大巨蛋也还没有开轰过，就在这个礼拜天的时候，张玉成直接开轰，所以打出了全垒打。那现在大家找他阿妈，因为他阿妈有来，他阿妈在经典赛也有到，阿妈到，他阿妈八十岁了，阿妈只要到，张玉成就打全垒打，在现场经典赛也有，所以基本上富邦的 L 球迷都会捶张玉成的阿妈。第二个，大家在除了看张玉成，除了看这个球员之外，其实大家都在看富邦 Angels 跟这个 Kia
这个叫做 cheerleader 啦，好厉害了，好不好？顶呱顶呱有没有？对，这个李珠莹呐，哈，李珠莹基本上她才19岁，身高170，她的三正五连胡瓜都模仿，有没有？那当然，那个刚刚制作人叫我要不要跳一下，我想就算了，不要破坏大家的印象。这个李珠莹19岁而已来这边，而且她很厉害哦。俊亮哥，他这个富邦的所有每一个球员的应援舞他都会跳，特别是 Go Stronger 那一首，他跟李雅英两个人对尬。那李雅英以前也是 KR 虎的这个啦啦队员，他从韩国来到台湾发展以后，那到了台湾发现说，哎，台湾的大巨蛋是很新嘛，是，他不只是球员的休息室很漂亮，对，他连啦啦队的那个休息室都有安排非常好的动线，所以台湾的这两年的棒球哦，可以说是整个发展起来，很多人都喜欢进场进大巨蛋去看球赛。好，言之，我们现在看到了大巨蛋快要能唱了，而最直接的就是今年的国庆晚会10月9号，有可能戏板栏杆 K 给不给？现在更进一步衍生出蓝营士气大振。2026、2028一整个被鼓舞起来，你怎么看？没错，因为我就我了解，其实这个事情已经大概筹备2个月了啦。因为他的初衷是因为韩国瑜院，这个是立法院办的嘛。那韩院长希望说国庆晚会越多人参加越好，希望一般的民众都可以来参加，不要只局限在比如说少数人、特定的侨胞等等，大家就可以来参加。那像有这样的场地，一般是都是在户外嘛。可是如果说万一下雨又怎么办呢？所以呢，李世川跟韩国瑜他们有讨论嘛，啊，不然这样子哈，我们就用大巨蛋来办好，它大概可以容纳3万人左右。到时候除了侨胞可以来参加之外，可能还会开放一般的锁票，可以让大家一起来参加国庆晚会。哇，那就是非常热闹啦。那当然，大家很关心的就是说，大巨蛋能不能开演唱会呢？演唱会可能还要再等等。可是国庆晚会里面会不会有表演？会不会有演唱会嘛？所以实际上它就可能就会成为一种另类的演唱形式。那它就叫国庆晚会，就会成为最早的演唱会。我觉得必须要这样讲，就是有国庆元素最早的演唱会。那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棒的赛事啦，哦，然后另外我要指出来一个点呢，就是现在大巨蛋一直说不能够开演唱会，实在是很过时。因为我们现在的工程法那个建筑法规用的是民国45年定的，他说你可以办棒球赛，但是不能演唱会。你可以棒球赛打一打呢，中间有人出来唱歌，这可以。可是不可以演唱到一半的有人起来打棒球，不行。但是其实都是在做同一件事情，好不好？那所以呢，这个规定我觉得是非常奇怪。那我们希望说那个演唱会可以赶快嘛。那所以现在台北市现在在申请那个消防安全的审查。那如果说9月份的时候可以通过的话，那因为演唱会通常它会针对个别的演唱会，它的特定的还有一些特定的需求，他要跟那个台北市政府提出申请。所以第一步消防安检如果过，那年底如果个别演唱会的个别需求可以在个案审查通过的话，最快大巨蛋可能就可以在年底让大家可以在里面看演唱会了。所以董哥怎么看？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大家要卡他的人就说啊，消防安检怎么样？其实消防安检很简单解决嘛，就我来检查，这里没有过，我就改善了。他并不是说你要明年或什么时候再来，不是嘛？那我们其实，在台北跑这种公务工程这么久了，非常知道，现在卡他的都是政治因素。国庆是中华民国的荣耀啊，对不对？我们希望海外侨胞或全世界都看到了，那看到在一个这么大的场地，对不对？这个场地，然后不受下雨哦，不受光线任何影响，我们大家都可以在这边哦，载歌载舞，然后大家看到了渤海欢腾，就是这个局面嘛。那这次跟过去不一样的是，韩国瑜2月1号当了立法院长。那国庆的民间活动毅力，过去在府前哦，在总统府前面的表演，也是立法院在主导，他的主任委员还是立法院长。过去8年立法院长是民进党，所以他们弄了很多台独的因素嘛，那让很多人就觉得有点排挤。那现在既然哦，是韩国瑜当的，很多人就有很多期待啊。刚好台北市长又是蒋万安，所以大家看到了，哎，这个局面非常好啊。好，宇轩，你怎么看？对啊，我应该这样讲哦，因为我们讲大巨蛋这个地方哦，它本来就是缺乏一个代表性。对，什么叫缺乏一个代表性？就是说它到目前为止，你看它新建到现在有没有一个成名作？所以说我们这样大型的演唱会，比如说找 Taylor Swift 啊，比如说或找这个赖外国的，但是我跟你讲，这个耗时费是。比如说你等个半年、1年、2年、3年，可遇不可求嘛，他没有办法立即立竿见影，你知道吗？
哦，那你说打棒球的话，的确现在陆陆续续都有在试办一些赛事，但棒球赛事它并不是一个我们讲非常大型的，或者说全民可以参与活动。所以你看哦，他现在是积极拼说好，包括我们的安检，因为他其实人流测试已经测试过好几次，我刚好就是住在那边附近嘛，是，所以我从来没有因为说他办演唱会，或者说办活动，或者说办任何事情，从来没有，从来没有，所以代表说他这个东西，他其实蒋万一直有在尝试，就是说他本来就积极要往这个方向去发展。所以你看了，如果说今年说在真的在大巨蛋这边举办的话，包括国庆晚会，那当然是喜事一桩嘛。而且他最重要的重点是什么？就是说韩国瑜跟蒋万在第一次在这个项目进行合作。但我觉得有意思说，如果说民进党在这个时候要去撤走，或者说要去批评，或者说要去为难，我觉得这件事情倒不是，反正倒是很奇怪。因为我们反观另外一个事情叫高雄，高雄是不是常常大家讲演唱会经济也发展得很好？对不对？蓬勃发展嘛，包括流行音乐中心等等的，那那个场地跟大巨蛋基本上来讲还有差一个坎，但大家也是乐观其成啊，中央也是鼎力去援助嘛，该支援支援嘛。所以各位，你知道真正的观点在哪吗？第一个就是说，到底这个大巨蛋的国庆晚会双边呢有没有办法正式确定说好，那我们最后在这边不会遇到任何阻碍，真的就办在台北市嘛？就办在首善之都，其实也算是合情合理嘛。哦，那再来第二件事情就是说，好，那我们如果真的是办在台北市之后，中央给的补助或者是给的援助到底到什么样的程度？因为他也可以给你穿小鞋啊。因为坦白讲，你说国庆这件事情，民进党在不在意？我反而觉得还好。一直以来，他们对于国庆这件事情，本来就是我们讲的，相对来讲能低调则低调嘛。甚至中华民国能不能看见都不知道。所以在这个前提跟状况之下，到底最后举办民进党他会鼎力相助到什么程度？我是打上一个问号。但我觉得可以在与此同时，因为这个是没有分族群的，不管你是爱看棒球、爱听音乐，可以让大家同时去看到大巨蛋。所以我觉得这反而是他破蛋新生的第一天。台美重创，我们今天看到了赖希德总统，还有包含了卓荣泰、郑丽君、府院兵分三路去看灾，最重要当然就是高雄了。高雄港都变水都，为什么？因为太惊人了，这个雨势比莫拉克风灾带来的雨量更大。你没看，整个志宏池通通装满水。这时候网友们就想到了韩国瑜，为什么？因为韩国瑜他第一时间发声，将协调中央来投入救灾。韩国瑜当年跟李四川怎么样一身青蛙装就进到了这个下水道，这紧盯青淤的进度。我还来告诉我们，一场风灾就是救灾，不，没那么简单，背后满满的政治密码。好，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观众朋友，因为高雄哦，它非常多的影片出来，其实不止高雄，包含了人南投嘉义，其实这次可以说是水灾非常严重。是，但是大家看到了高雄的影片特别多，那报道也特别多的情况之下，今天一大早8:30，赖清德总统立刻不是只有在防灾中心了，是杀到了高雄，直到现场去看灾了。对，那大家知道赖清德总统直接杀到高雄去看灾，行政院副院长郑丽君是宜兰，因为各地有灾情的，那基本上呢，防灾还有这个救灾是不分朝野、不分蓝绿，也不分前后任的。是，因为大家现在看，现在市长是谁？是陈其迈。陈其迈。那之前市长是谁？是韩国瑜。所以高雄又再次成为全台的重心。嗯、那观众朋友，因为是这样哈，当你的雨量太大，又或者是瞬间雨量太强的时候，基本上确实是会淹。对，没有办法了，因为到哪里都一样。那高雄这次雨量这么的多，而且又这么的急的情况之下的时候，高雄淹水。是。那高雄之前到现在，因为其实连马英九前总统时期都给高雄治水预算都是不少的，然后再加上了蔡英文前总统这八年，高雄可以说是集3000宠爱于一身，所以拿到了很多的这些治洪的预算跟这个治水的预算。是，那你就要看看啊，你知道为什么韩国瑜当年能够选上高雄市长吗？不就是2017年的啊，2018年的那个时候的823旗山大淹水以后，一股人聊了起嘛。是，那高雄一大堆的天坑嘛，所以地方基础建设做不好，韩国瑜才选上市长嘛。那经过了这么多年以后，再回头来看高雄怎么又淹了呢？所以大家会有很多的怀疑。但是你要看到哈，赖清德总统跑去高雄，然后呢，高雄的雨量现在算出来，居然给你知道多少？490万吨的志宏池全部都满，它的雨量已经超过莫拉克台风了。是，那莫拉克台风那个时候其实莫拉克到顶了吧？那已经是台湾下雨的天花板了。对，所以呢，它的水量、雨量甚至超过莫拉克的时候，知道说这一次高雄其实基本上要淹水是一定的。是，但是淹了水之后，它退的速度快不快？这才是重点嘛。那韩国瑜身为之前的高雄市市长，我们也坦白讲啊，他当高雄市长的时候，民进党的议员、民进党立委对他
揶揄是没少过，但是现在他是立法院院长，对不对？韩国瑜在高雄还是被罢免的，难道他跟那些网友一样去愤恨揶揄高雄淹水了？好好棒棒吗？那不就没高度了？不可能嘛！所以韩国瑜马上就po文跟大家讲哈，全力协调中央支援受灾县市，而且他直接他有一个这个点亮基金会，送出这个消毒水以后去帮忙救灾。所以韩国瑜也好，还包括柯文哲哦，柯文哲也po文说，哎，这个救灾不分朝野，所以现在目前看起来是蓝绿白以及台湾南北还有中央的地方。都要为高雄以及其他县市，特别是高雄这一次的雨灾、水灾来全力的救援。好，救灾真的是不能看颜色。我刚刚讲到了一个重点中的重点，现在不是看它淹多严重，我是看水退的速度快不快，我就知道我防灾、我救灾钱有没有花在刀口上了。因为高雄的治水预算很多啊，从以前一笔一笔算起来，包含连前瞻预算都有。是，好，所以高雄其实有1200亿的前瞻基础建设的预算，那你拿到哪里去了呢？大家总是要问嘛，不能讲说哎，就是好吧，水灾大家都不要讲，可以讲、可以谈、可以来检视，它到底为什么这次这么多地方淹水？没错，很多的停车场、大楼下面的停车场就淹水，就车子都泡水哟。对，总是大家问一句嘛，哈，钱花去哪里了？治水预算80多亿，好，1200亿的前瞻预算当中，他拿了80多亿的治水预算。那高雄要跟大家说啊，那现在高雄市政府跟大家说法是说，因为刚我说的嘛，哈，瞬间的雨量太大，总雨量也超过莫拉克，所以它会淹上来。可是淹上来之后呢，它会退下去。那当然已经流到了那个哈，包含了像大楼的地下停车场的部分，就要用抽水机把水抽出来。啊，其他也是捞掉的捞掉。所以观众们也要注意看了哈。现在目前为止，高雄的志宏池第一个先满。它就是有能够排水的效果，当水下来了以后，它先流去志宏池，它本来是公园啊，那公园变成志宏池以后，它可以先把水给吸收掉，就是说海绵城市嘛。对，第二个高雄的排水，现在目前大家就要检视了，你的排水速度如何？那这两张照片是网友他把它po出来的，中午12点的时候一看，美术馆附近，我有吓一跳啊，这边都是水耶，因为其实美术馆附近就像个黑起豪宅区呢，比较拢是吼。我给人家躲在收财，啊，你搞到变干呢？我怎么出门哦？里面会很惨。可没想到呢，才过了3个小时以后，哎，整个路面通通出来了，有没有？污水全部都退了，有没有？排掉了。所以这张图是证明说，3个小时就能够退水。好，那就是韩国瑜跟陈其迈洗手的结果了。为什么还要 cue 到韩国瑜？路屏灯亮。水沟通，轩哥还记得吧？对，当时高雄市的副市长就是李四川，是他很注重、很要求的，就是说高雄的地下排水系统怎么都是淤泥啊。当时他就下去，而且跟韩国瑜市长都下去，发现说呢，高雄市当年哦，不是这一次哦，当年的那个高雄市的下水道淤积高达40公分啊。里面有什么？哇，它怎么可以塞这么厚的淤积啊？所以照你，等一下你有看到吧？里面有什么？什么都有啊，包含有沙发啦、脚踏车啦、床垫。哪有可能？谁会把沙发塞进的下水道啊？没有，它那个东西就是这个下水道，因为够大，所以很多的废弃物就这样子整个流到那边去卡住了。以后、包含淤积的这些，顺流而下，对，淤积的泥沙以及这些废弃物、脚踏车、床垫，所以你要把它挖掉。甚至说李四川跟韩国瑜市长花了很多的时间把这些东西清空。对，清空以后两个效果，第一个。这一次再下雨，发现退得快了嘛？对，你也要算上韩国瑜一笔啊。是，他有做这个事嘛？第二个是什么？就是高雄后来这几年灯隔热就变少了，因为它的水沟就没有淤积，以后的北谁帮啊？所以呢，现在看起来哈，高雄的水能够退得很快，就是韩国瑜跟这个陈其迈一起努力的结果嘛。那大家知道说，因为现在目前看起来整个市政哈千绪万端。韩国瑜已经不是高雄市长了，可是他当时挖这个地下水道的部分，让大家能够称赞。第二个就是说，刚刚讲路平灯亮水沟通，对不对？那这个叫做水沟通啊。那路平怎么测试路平不平呢？因为韩国瑜能当下一场雨就知道啦。对，那现在目前没有了，因为李四川已经铺了一半的路都是非常好的，对不对？是。那个柏油铺的非常非常平，那铺平了以后要怎么测试它很平？怎么？或哪里不平？那韩国瑜他就骑机车，这也是之前的画面了，不是这一次了。已经丢了丢了。韩国瑜市长就跟以前的市长不一样，所以现在很多高雄的市民还在怀念，哎，韩市长确实有一套。后来选总统，虽然高雄人不满意，可他当市长的时候，坐 autobike， 你等下你突突突的时候，我的脚声快听也未听，脚声来听表示路无平，脚声都未听表示讲路有平。哦，屁股就是最好的 cushion。郝宇轩看到8年第一个登陆的墙台背后，原来是2028政治学啊！有网友家里淹水了，在抱怨，结果呢，竟然有网友跟他们讲说，哎。你不能这样抱怨，你呢？我跟你讲，我们其实水哦消退的很快，所以呢，你稍微有耐心一点哦，水自然就会退了，退的很快。我们高雄退水世界第一，他们现在在宣传这件事情，退水退超快，好像你家被淹过了没关系。所以我就直接很简单的问题要问我们陈其迈市长，请问一下，这种极端气候
往后还不会再发生？会啊，那居然过来再发生嘛？会啊，那豪暴雨还会再发生嘛？会啊，那高雄人怎么办？那怎么办？哎，立得开林奶，啊，就挖刀嘛。所以照你这种逻辑跟你这种讲法，意思就是说我们已经做很好了吧？好，那我认同。但就是雨这样下，就是会淹嘛，到哪里都会淹嘛。好，那我也认同。所以我就问嘛，陈其迈市长，那请问一下，再发生一次都要怎么办？嗯，请问会不会再发生？会，我们每天都在报新闻这边跟大家介绍什么极端气候，而且包括来各国各位，俄罗斯西伯利亚都35度了。你觉得这种豪雨成灾，中国我们每天都在讲，每天都在笑。那请问一下，台湾未来会不会也常常发生这种事情？所以照你这个说法，那没办法啊。那高雄人就是得要这样淹啊，因为只要这样下，那市长已经做得很好啦。那没办法，就是这样淹啊。再来，我们讲第四件事情。今天赖清德总统是不是去看灾，对不对？是。他说：“哎呀，高雄做得很棒，以前哦，拢淹一层楼，今嘛这盖哦，干了30公分呢。”俊哥，我们是不是也有聊到那个画面？高雄是不是有电动车，有特斯拉在那边开，然后整个都已经淹到他挡风玻璃船了，哎，淹到他挡风玻璃嘛。哦，我现在懂了，原来那个挡风玻璃只有30公分哎，那台不是特斯拉，你知道那台是什么吗 ？Lamborghini， 低底盘的，是，哎、欸，你看错了，所以他整个人可能是躺着这样开，因为只有30公分，所以不要睁眼说瞎话嘛。高雄就是大水淹过龙王庙，所有的豪宅区到山区全部大家都淹得一塌糊涂，所以这道理很简单，大家就只会问一个问题嘛：如果今天发生在台北市，你觉得他会不会怎么修理蒋万安？这理由很简单啊，但各位，我讲的重点是什么？我讲的重点是你要以高雄这些受灾户的心声作为一个出发点，因为现在有的氛围是市长跟你讲，这种水哦，谁来都淹啊，没办法，你家被淹哦，万马不万刀，告哇这些受灾弄起赶快。第二件事情，在出征这些讲说为什么高雄要淹水排水很慢的人，说你们这些人不懂得惜福，暖男市长很好。第三件事情跟你讲说，你家淹水很快就会消退，所以换言之，这些受灾户、这些高雄人一句话都不能讲。各位，这是我最没办法接受的事情哦，因为按照现在这些民进党或者是什么青鸟口口杯、青鸟变拱叫、四 K 欧北杯、欧北刚嘎，他们这些逻辑，你知道现在真正被出征的是谁吗？不是我，也不是台北人，也不是台中人，是在叫苦连天的高雄人。因为你连叫苦连天的权利都没有，因为你叫苦连天等于验证了暖男市长没把事情做好，而这一件事情是大不会，绝对不能犯的禁忌。那所以那我就只能讲啦，那高雄人那没办法啦，因为你讲话会被人家出征，我们替他们讲话，人家会说我们在喷政治口水。高雄人自己讲话都不能了，那请问一下，现在谁能帮他们讲话？佩君你怎么看？其实我觉得要谈降雨之后的就责，应该要从防洪目标跟具体降雨之间的落差去就责，分层从数字上面去看到底谁要负责任，而不是说这个拿出一个降雨图说啊雨就这么大，那不然要怎么样呢？那如果只淹到轮胎高，你就应该给我拍拍手啊，不然你就是鸡蛋挑骨头。中央或地方都应该要诚实从这些层次来看人民的质疑。那我觉得我们应该要检讨的是，就是说近年在设计这些防水的防洪的设施的时候，是什么样的原因让规划者觉得说我们不用去把排水强度做到这么强，比如说我们是押宝说不会一次下80-100毫米，还是觉得说要做到处理这个雨量成本实在太高，不符合设定，经济没办法负担。那如果真的是这样，施政者你就要很老实的告诉人民说，哎，抱歉，你住在这里就是降雨多超过多少，那就只能淹水。可是我觉得很遗憾的是，刚刚讲的都是一些科学指标可以去做检讨的，那但是民进党的操作手法还是一样，又多了一个根本不在公共议题讨论，就把它用舆论操作成仇恨操作的层次，就还是去说啊，你就国民党啦、民众党欺负我们淹水的地区哦。那其实我们也只是小淹呐、啊，你讲成大淹呐、啊，那大淹就是南北建设不均嘛，所以才会发生这样。那你骂就是没有良心啊。我觉得这是不理性的讨论，而且没有办法再预防下一次找到真正的原因。回归过来讲，刚刚说了，天公没有办法让我们操控，但是回过头去，数字科学是可以的。大家在探讨说整个防洪钱有没有花在刀口上，这可以理性讨论的，因为这防止下一次更大的伤害，那不是冷血，那不是反对者口中的那一种所谓的乱喷口水，要不然我同样的标准一样哦，就在不分蓝绿。我想带我们来看到卢秀燕第一天台风假他就终止了美国行，速速我本来好几天哦，结果几个小时他就飞回来，好不是被人讲说你在作秀，那我就说那这不是双标，什么叫双标呢？好，军将哥还有报新闻的观众朋友，说实在的哈，你要说到这个救灾不分朝野，那你不要人家骂高雄，你就不要一直去骂台中啊，是不是一样的道理？对、啊。而且何况现在目前，其实台湾不分蓝绿，像宜兰是国民党执政嘛，
南投嘉义是国民党执政嘛，高雄是民进党，所以都有蓝也有绿。那重点在于说，卢秀燕这次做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决定，我相信他也应该很困难做下这个决定，就是人才飞到美国，马上就要搭飞机回来。卢秀燕回到台湾之后，立刻进到了指挥中心，去把台中的相关的这些救灾防灾的事情去做处理。对，然后现在知道整个风灾已经结束了，雨也已经下了，是高雄比较严重。对，所以呢，就给高雄支援啊，立刻也已经通了电话，陈其迈市长都讲了，他也感谢卢秀燕市长。为什么？因为高雄现在需要的相关的救援跟机具，台中愿意支援嘛？啊，这阵跟我上面合共哎，这是其一，通电话了，台中支援高雄。是第二个。陈其迈现在目前这几天说实在没得休，因为整个高雄很多地方都淹水，民众一定会抱怨，所以他要想办法，好，赶快的把这一些好，就是高雄的淹水的部分，把它恢复到原状。那当然，大家回头会去看，因为一开始大家没有想到高雄会这么严重，不这么严重，对啊，所以就讲说，哎，高雄因为它的这个整个好西北这个西北台的那个气流靠回来，前几天我们跟居江哥讲，台北啊，不是台湾就是这样对红台北一起靠进来嘛，对，就后来它整个靠进来的靠着台南高雄嘉义啊，是，所以喉咙是多嘛，没错，那原本今天26号啦，也是一样，因为台风是已经走了、啊，对，那应该要上班了吧，所以本来今天高雄除了一些山区部分以外是要上班的，对，但是后来想想不行哎、欸，很多市民都还需要重建，哦，所以太严重，对，赶快在这个晚上12点前再改变决定，让所有。的高雄市民能够好好的灾后重建，把家里面的垃圾的物件，还是淹水淹水的素材，紧清清的，无你要上班，立马别放心。每一次哦，这种泡水啦、救灾的画面，大家都会想，哎、欸，我一票票投出来的，恁家民代啦，恁家议员，恁家的位，你有跟我做会艰苦，你有没有苦民所苦啊？好，现在观众朋友，现在问题就来了，因为高雄一共有8个立委，刚刚讲了，高雄的市长是陈其迈，台中市长是卢秀燕，对，那高雄有8个立委。民众在讲说，哎、欸，我这苦力饮水的顺，我的位置都位啊，这个就有一说一，用画面说话了。来，观众朋友，今天我是讲赖清德总统到了高雄，所以呢，高雄的立委邱意莹这次是第一个聊的，邱意莹啊，是，他第一个冲进去，他的那个选区是算是比较山区一点的、比较大的这些地方，有很多地方有淹水，他都全程的都请候，是吗？请候诶，拢聊了去。那就是就感谢。所以邱意莹的这个照片，对，从头到尾他的选民都有在看嘛，他都在第一线嘛。赖瑞荣也是啊，对，还有许智杰、林黛华，尤其今天赖清德总统到了，要跟陈其迈市长，黑秀比几天出来说，哇，完哟啊，没有在照片里面的人，谁就会被问啊。那现在问题是我也不知道，因为到现在为止，全台湾的很多网友都在呼喊，在找黄杰。因为没有看到黄杰在照片里面，黄杰 对啊，前阵应该也有灾情吧？不，现在目前黄杰就还没有出现在任何一张照片，我是确实不知道他在哪里啦。是，那有人讲说他是不是根本不在台湾？那黄杰因为他并没有出现在，你想想看哈、哦，因为我们今天不是拿谁去修理谁，而是说当邱意莹、林黛桦、许智杰、赖瑞荣每一个。高雄的几个立委，那他就很，尤其是可能选市场的都已经对吧，苦民所苦。他没有出现的时候，大家就问两个事情，就是第一个，你是不关心吗？黄姐有po文说，我整个黄姐的立委团队都在全力的在进行救灾，不要喷口水。人家要看你 啊。第二个，对，那问题是别人都出现啦、啊，打过再放一次好不好？邱意莹那几张照片，是打个弄卡迪赖清德总统旁边啊。对、哦、那为什么今天大家会想说，哎、欸，你怎么没有这样的影片？对，邱意莹去看灾还录自拍影片，是，那你。怎么没有看到黄杰的？对，然后总统来了以后，立委都站在旁边嘛。这张是邱意莹嘛？等一下看到赖瑞荣有没有？看到陈其迈、丽奈博，所以大家就会问说，你到底跑去哪里了？那目前为止，我确实不知道黄杰人在哪里，只是他没有这样子的照片，没有这样的影片的时候，就会被质疑，就是说别的立委的规格，你没有到达那样子的救灾规格。是，杨明你怎么看？其实黄杰老实说，以一个明代啦，哦，明代我们不会奢求他去看灾。也不会奢求他在这个台风淹水的时候去做什么，但是因为哦，比如说在地还有议员哦，还有他的服务团队啊，其实都可以做一些事情。但是为什么一堆人要去找黄姐？因为当初高雄市长韩国瑜的时候，只要有一点点小淹水，黄姐第一个跳出来打他，哦，说连我的服务处凤山服务处都淹水了，还直播。那现在人家就会问，那现在高雄淹水你在哪里？结果找了半天找不到人呐、啊，哦，连总统下去这个勘灾，哎，你身为执政党立委不在现场，哎，7个高雄市的立委全部都到，就差你一个，哎，那是怎么回事呢？哦，其实黄杰委员，我觉得你就大方一点，你就说对，因为我在国外有行程，你就说你出国就好了，没有人会怪你，因为他连这一个礼拜的，他们每个礼拜固定有直播节目。他上个礼拜就预告说这礼拜是预录了，因为他有行程，
哦，那个行程、出国去了。他没有讲他出国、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哦，如果他在国内有需要这样说吗？就直接露脸了嘛。哦，现在我连媒体都找不到他哎、那你去对比一下卢秀燕，卢秀燕市长在这一次，我必须讲哦。树立了一个政治人物很难超越的标准。到美国八小时飞回来，哎，超猛，哎，他，对呀，哦，我们先不管，八个小时就回来了。对，我们先不管，哦，这个是不是作秀？哦，绿营会说你这是作秀，但是他是不是回到现场？如果他现在还在美国，绿营会用什么样的标准来修理他？对不对？所以我必须讲哦，现在卢秀燕市长做了这件事情，未来县市首长看到台风警报，看到台风来，第一件事情取消机票。卢秀燕这次还做得不够漂亮，你干嘛飞出去？哦，以后连出去都不要去了。哦，但是我必须讲这些事情，我们讲政治人物哦，现在政治口水真的太多了。其实不分蓝不分绿，只要用同一套标准看就好。淹水了，我们这次要肯定赖总统没有坐在云豹假车上面去看灾，他做的比蔡总统好多了。哇，那一幕害我又想起来了。哦，我记得在这个嘉义，我记得是在嘉义低洼地区。来，佩君怎么看？我同意杨明刚刚说的，其实如果我们刚刚讨论那么多这个防洪治水的标准啊，如果公部门的效率是百分百，说实在的，市长啊、立委、议员在防灾的时候根本没有角色可言，因为我们不是法定的第一线救灾人员，你在路上爬爬灶可能还造成别人的困扰。可是黄杰为什么大家这次聚焦？刚刚已经说了，因为过去你拿什么样标准看别人，别人就用这样看你嘛。其实你去看他的脸书，昨天就有很多端倪，他昨天一整天发了很多篇文章哦，可是他每一字一句都是写我的团队，我的服务团队，他不敢写我去做了什么，我到哪里，他都是写我的服务团队接了什么电话，我的服务团队帮忙做了什么。其实人在哪里，答案已经很明显了。那为什么他不能很坦率地讲说啊，我就是在国外啊？因为这样子的话，就打了前几天兴致勃勃打卢秀燕的那一群人一巴掌嘛。因为那一群人不是才刚笑完卢秀燕说你在作秀啊，你用公帑出访，怎么那么快又回来？我说实在的，我提供给一个角度给民进党这些侧翼或民意代表参考了、你现在要去讲卢秀燕抓不到什么毛病，你可以去质疑他，他可能这个匆匆之间，我相信他飞机餐一定没吃完，一定有浪费掉，赶来赶去的过程当中，资源一定有耗尽。民进党这一波真的太让我失望了，你要去攻击卢秀燕真的找不到一个毛病来做，所以只能去抓这么最无聊的双标来做。不过我也要恭喜卢市长啊，这个民进党这样做很显然已经把你当成2028最可能的对手。好，这一次我们看到了救灾救难，我看人家好像讲说救灾的背后还有满满的政治密码，你看到了在高雄的这个现场，救灾政治学的背后是不是迈向大位？你得先通过这一关。其实邱毅莹他算是最后一个被提到说选高雄市长。我们现在在救灾，然后那但不管是因为我是政治评论员，我就多讲一点政治的分析。原本其实最被常提到的是赖瑞荣，然后呢林黛桦说我已经这么资深了，我是要选。那许智杰说妈祖我高台，今晚北塞共。主要是这三位，但邱毅莹因为上了这个陈水扁前总统广播节目当中，他宣布要选以后。大家才讲说啊，他可能是出来跟大家讲，不要忘记我啊，我是很资深。可是这一次的整个救灾，整个表现当中，让大家发现冲最前面的真的是邱毅莹。对，好，所以当邱毅莹这个状况，而且他要跟赖清德总统坐在一起的时候，哎，其实高雄人在看待谁要选高雄市长的时候，是邱毅莹的那个分量就会加重了，尤其他要这么资深。第二个，黄杰，好，刚刚杨明跟那个佩君都已经讲了哈。因为立法委员你可以不要来啊，可是你以前怎么要求别人的，别人就怎么要求你嘛。而且同样的，其他的民进立委是这样做，你没有的话就拉开来了。但原本也有在讲哦，那黄杰是不是有可能？因为他的年纪是可以选，他已经31岁了。只是这一次来讲的话，在高雄受苦淹水的时候，大家拢有底下立博底下的水，对不着阵，他就会真的有一点歪掉哈。那再来就是卢秀燕哈，卢秀燕因为。他身为台中市市长，哎，观众朋友，他不是说跟家人出去玩，带小朋友去，对不对？出国旅游不是，是市政行程。对，那他今天不是说到花莲去看徐贞卫，去台东跟那个饶庆里这个国民党的县市连线，不是，是去美国。对，所以那行程一定是早半年前就在协商，而且是10天啊。对，所以市长去美国每一个城市要见什么样的这个当地的这些哈政要，所以他应该是犹豫再三，我到底要不要去，行程安排好了，最后就去了。那回来了，他都已经回来了嘛，表示说他更重视。他对美国的那些谈好的这些哦，就是这个访问对象失礼，可他也要顾住台中，所以他算是完美呈现了妈妈市长。我得去上班的时候，你那公不松快，我们还是赶快回来啊，跟公司请假了嘛。那这时候你要回头去问说啊，你有没有什么带红色背心什么？那根本就不重要，因为其实你不管人在哪里，我们就是要视讯。那你今天中央灾难应变中心不是跟所有县市长也要视讯吗？
他视讯你在他的那个地方的现实中心也好，或是他在车上，你也要跟他视讯啊。你去讲说他的团队有带黄色背心，确实这不常见啊，因为没有回来的台中市另外的局处首长跟副市长跟着走行程的，他们也跟这个台中市的应变中心做连线，就右下角这张图，好、哦，不是你现在看到的是卢秀燕回到了应变中心了。那被批评的是右下角这张哈，就是 CG， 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张图，说为什么还留在美国的这些市府官员，他们都带了红背心啊？我就很认真带了红背心，这样也可以批评吗？重点在于说，这个市府不管台中市、高雄市，天灾来的时候，市府团队能够把市民要他们做的事情做好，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台风假该怎么放？讲好了北北基桃几个县市大家一起行动了，怎么最后桃园市被放生了？市民好气啊，把张善政市长骂成了张善变。问题是这个假呀，他很敏感的，该放不放，人家要骂；放得太松也骂。那就看是风雨的数据怎么呈现，更重要的是政治敏感度。台风政治学，政治要学台风，魔鬼都在细节里。今天人俊给我们来看到台风堪灾的舞台，谁演最大，谁的手法最高明呢？其实很多人觉得说台风气象啊，这种东西啊是属于生活线的新闻，但我跟你讲，台风只要一来就成为政治线的新闻了。哦，是吗？那当然啦，因为大家第一个看就是说台风经过的地方，那个政治的这个县市的首长在不在？哎，他在不在？放不放假？是。所以大家第一个看到的是这个新北市长的侯友宜啊，因为他之前现在两个身份嘛，一个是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一个是新北市的市长。那前几天的时候，他不是到了日本去访问吗？是。结果呢？哎，刚刚大家这个台风一来之后，侯友宜赶在台风登陆之前，昨天就先回来了。昨天下午四点半先回到这个台湾里面啊，而且你看啊，他的这个机场里面啊，哎，老实讲，虽然他讲说啊没有受访啊，或者像画面上面受到很多人的欢迎，但是我跟你讲，他这一次真的学聪明了，你知道吗？怎么说？因为他上次到新加坡去的时候，不是有遇到这个新北市的突发事件，很多人觉得他没有处理好吗？哦，前脚才到新加坡访问，后来土城就变变变了。是，那这一次呢，他到日本去的时候，台风还没有登陆哦，但是他就跟大家讲说，哎，我跟你讲，我有带着我的红背心。红背心什么意思？因为红背心是他到那个防灾指挥中心里面一定要穿的一件背心啊。所以台湾这个台风山雨欲来，你去日本访问，在别人那个地方，你就一副就是要开设指挥中心的概念，而且特别强调我有带这个红背心来、啊，态势有做出来，没错。所以你看，除了连线之外，啊，昨天回来的时候啊，就说什么啊，立刻跟这个新北市的这个市政啊，你看马上就要去视察这个所谓抽水站，所以我就讲啊，这一次呢，侯友宜有学到聪明，你知道，因为他知道这时候的回归要本业是在什么，是在新北市市长的角色，魔鬼都在这些细节里。欸，你不要以为这个不重要，光你刚刚提到的第二个东西叫做台风假放不放。昨天晚上呢，八点钟的时候，所有人盯着电视，为什么？因为想要知道北北基桃有没有放假。是。结果呢，我告诉你，台北市长蒋万安突然一夕之间变成全世界最帅的男人。为什么？因为很多人在关心说要不要放台风假，要不要放台风假的时候，蒋万安在他的那个脸书上面写说：“别担心，我已宣布停班停课。”真男人啊！哇，立刻好多人就上去他脸书，我天哪，你是我看过最帅的男人啦、啊，或什么？其实，在昨天同一时间公布了，还有北北基啊，台北市、新北市跟这个所谓的基隆地区啊、嗯。那可是呢，你刚刚讲到说出现一个全世界最帅的男人，但立刻出现一个全世界被骂的最惨的男人。谁被骂的最惨？那个人叫桃园市长张善政啊！桃园市民昨天真的是哀鸿遍野。好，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因为基本上，因为桃园市昨天没有宣布了啊，所以今天变成桃园是必须要上班课的这个状态。可是呢，对于被骂的这些，张善政当然有他的说法啊。他说，桃园其实距离停班停课的标准还有一段的差距。是，但是对很多网友来讲，会觉得说北北基桃现在不是叫做一日生活圈吗？对，我们很多人不是主要住在新北，然后到桃园上班，或住在桃园到新北、台北上班。那你现在跟我切一个两个制度，所以呢，就有人就说，哎，你这个善变，你说好的同步在哪里？甚至有网友非常生气说，北北基你们敢放假是不是？那没关系啊，你们要出国就不要到桃园机场来，不要来我桃园坐飞机。所以理工男市长这个要有一点点肩膀，要有一点尬子。的确，你看到了这个整个卡努台风的这个裙摆扫过去、是没有扫到桃园，所以让科学说话，让数据说话，他要经得起骂。不，有时候我真的必须讲，就县市首长，因为我们现在在整个台风
价的部分是由各个县市首长他们依照自己的判断。对呀、啊。可是因为台湾的地区真的非常小，你知道吗？那昨天还出现了一个状况，是我们讲不是北北基已经宣布说今天要停班课吗、嗯？结果台北市就发现到一件事情啊，立刻他的这个 KTV 啊。定位30分钟之内全部爆满，这件事情太有戏剧张力了。就在昨天，2000安琪亚被电宣布这件事情之后，隔没有半个小时，爸你就看到快报，嘣嘣嘣嘣嘣嘣跑出来，都在讲这件事。哎，对，所以呢，现在我就讲，就对于县市首长来讲，他一定有他的这个考量存在。你不要想说这一次的这个台风，我跟你讲，上一次在杜苏芮的时候，其实一样有遇到这个状况，因为那时候其实认为说南部啊很有可能会遇到这个杜苏芮的这个侵袭嘛，所以你知道吗？当时台南市长黄伟哲啊，他就宣布讲说啊放台风假、嗯，就没有想到很多人觉得放台风假，隔天好像台南无风无雨这样子。那黄伟哲他也很无奈，你知道，因为你如果放了假，那没有风雨被人家骂；但是如果有风雨，你没放假，他就说太晚放又被骂，说是瞎了眼，怎样都会被骂。所以我们刚刚提到说，这叫做什么台风政治学的概念，就这样。所以你可以理解为什么这时候变成政治线的新闻了，对不对？不是只有台南哦，甚至当时在高雄也是，因为他没有在前一天先公布，可是他在高市在临清晨的时候才紧急宣布要停班停课。那有很多民众当时就跑到高雄市长这个陈其迈的脸书去骂说。啊！我都已经出门了，你现在临时跟我说要放假，还有再来，你现在跟我临时说要放假啊！我如果没有办法放的话，我小朋友怎么办？那时候就遇到很多的这个民怨啊，就直接涌到脸书上面去抱怨。好，4年多都没有台风来登陆，你就看到为什么讲说台风政治学，我倒着念政治学台风啊？为什么人民在受灾，政治人物想的是怎么在这个台风搭起来的舞台上作秀？谁演得最入戏，谁抢尽了镜头光彩呢？我觉得对很多民众来讲，当然你如果在这个所谓的灾害还没有发生之前，你有地方首长啊或什么的，你这个到地方上面去看的时候，多少大家会觉得说是受到重视的感觉。所以呢，有时候勘灾或者是防灾这件事，它就变成心理上面的心理效应，而不是你的实际的状况。可是呢，有的时候政治人物啊，在勘灾的这件事情或防灾的这件事情上面，如果你的分寸没有拿捏好，我跟你讲，有时候会成为反效果，你知道吗？谁没有拿捏好分寸？比如说2019年的时候，当时就是白鹿台风嘛，那个时候的行政院长苏贞昌他就有到这个中央灾害应变中心啊，然后去这个主持会。那我也必须讲啊，就说你到这边去要去了解各个县市状况，我觉得这个没有问题。所以他当时做了一件事情，是用视讯的方式去打给这个所谓的高雄市长韩国瑜。结果呢，韩国瑜当时啊，其实在第一时间正在开会，因为他不知道你要打电话来嘛啊。那我们也就讲，就说当中央灾害应变中心他开这个视讯会议的时候。基本上各个县市他相关负责的人都会在，但是是不是一定市长都会在，那要看各县市的状况。所以后来呢，他们有接通的视讯，但是呢，你会发现到在那一次里面呢，苏贞昌又打给这个澎湖县长这个赖峰伟，结果呢，当那个时候转到语音线箱，那语音线箱的时候，苏贞昌当场就很生气，讲说：“哎，你怎么县长会不在？会不在？”可是呢，也有当时他们也讲说：“哎，那我今天是台风在啊，我应该要到很多这个县地里面去观察啊，我怎么有办法说一直守在这个所谓的灾害中心？”刚刚这个现场，中央灾害应变中心，你用突袭的方式对22位县市长，你有滴嘞，你无滴啊？媒体把酒金金的看，跟全台湾来散播。很多人就说你这就是作效，何必搞这一套呢？所以你说大家眼睁睁在看，那你如果到地方上面去的时候，如果这个地方已经是那个灾害成这个形成的，那你今天去的官员要用什么样的态度？我跟你讲啊，当地的民众就有感受。比如说之前你还记得这一张非常经典的照片吗？是。那个时候其实也是因为风灾过去之后啊，因为淹水，结果我们的总统蔡英文啊，他就坐在这个所谓的云豹甲车上面。当然了，他从这个地方要去看灾民，可是你从画面上面你有没有发现到对比？因为灾民，这个我们的民众是骑着脚踏车在水里面，有人在聊水呢。那结果我们总统在这个甲车上面，然后去那边喊话，然后说：“哎呀，大家辛苦了，大家怎样怎样。”对很多人就在讲说：“哎，天哪！如果你要来勘灾，你是不是应该跟我们站在，你才知道什么叫做灾害嘛？”兰州会来聊水，你在港心，结果你在云豹甲车上面。所以那时候就有灾民讲说：“你下来啊，你下来走走。”所以你看后来，你看这个画面啊，他也就顺应民意，就下来呢，跟大家去感受一下说这个灾民。所以我就讲，这个其实就考验政治人物。他在面对到这个灾害的时候，他的智慧跟他的处理方式。所以，如果你觉得这个叫做政治秀的话，这是一场秀，那麻烦你入戏一点，
有人就不够入戏，最后就变笑话啦。对，那这个其实就是之前我们的卫福部长陈时中哦，你可以看到，比如说你到灾区去的时候，通常如果下大雨或怎样，他地上都会有很泥泞，结果他就穿个什么，穿个皮鞋跑去这个勘察，那也被人家质疑讲说，哎、欸，如果你要来灾区的时候，你应该想想看一下你的这个服装，是这个感觉上是怎么样？你就坐车到定点，然后下车看一看，之后坐车又走，那这个叫做什么勘察？而且这双皮鞋你看圈起来，你敢看，可能没笑哦。是啊，所以你看哦，后来这个政治人物很。被骂之后，现在啊，聪明一点的地方型的首长都会干嘛？你知道，车上要放三双鞋，是一双叫做什么皮鞋，一双叫做布鞋，对，还有一双叫做雨鞋。这两天一个暗黑梗，黄杰变黄贼，这怎么回事？来，你来看看这样的一段画面，黄杰真把事情给闹大了，决战选罢法修正案，为了抢占发言台，居然摸黑。先抢进了会议室，躲在茶水间被逮个正着，这画面多难看啊！会不会太好笑？现在俩搞哦，结果韩国瑜院长下令要调查。宇轩来告诉我们，这件事情很严重吗？不，当然很严重啊！这个严重是在于黄杰饭后的态度嘛。因为我今天有看了黄杰的特别，还拍了一个影片来回应韩国瑜，反正痛骂韩国瑜说：“哎呀，你以前就打陈水扁了、啊，你以前都是这个吃客魔、啊，我实在不知道这跟这件事情有什么关系吧。”所以，我们就事论事。但我先跟各位讲哦，你不要期待我们等一下黄杰的讨论的内容或他的回应会有就事论事，完全没有这一块，是吗？啊，绝对没有的。第一个，请问一下，立法院可不可以三到四点上班？因为他说我三到四点来到这边嘛，各位，你现在看了这个时间点，我也不知道这男的是谁啦。对，因为你看啊，他应该是有秃头嘛，对不对？一个中年男子，看起来也不太像立法院助理，应该也不是主任。换言之，他不是立法院的员工，而在三到四点的时候，黄杰用他立委的身份把他带到了院区嘛。那请问一下，君祥哥，三到四点立法院可不可以上班？有说不行吗？不，就没办法上班。你三到四点可以去银行提款吗？我要来这里用功读书不行吗？啊、好，那你三到四点可以去图书馆吗？你三到四点可以去银行提钱吗？可以吗？不行吗？为什么？你没有钥匙锁起来，因为还没开门，对，没有人嘛。场地为什么要锁起来？因为立法院的议事他都有租用办法，对，他的会议室都有租用办法，而且他租用办法就是说你必须要议事人员在，你必须要租用的时间，你必须要启用的时间。所以不然照这个逻辑，各位，我跟你讲，你知道以后国民党要怎么处理这个礼拜五的大院吗？来，黄杰教你们了，这一招三到四点叫正常上班，你礼拜四的时候直接叫几个助理，我跟你讲，因为锁匠都可以来了嘛。哦、所以你助理也没关系啊，你在干嘛？我直接去睡在主席台上，你立委不用去，你就叫助理全部睡觉啦。这两起上啊，欸、他不是锁匠哎，那不是锁匠，那我问他是谁嘛？黄姐有跟你讲他是谁吗？他没讲，我知道嘛，因为我们制作单位还好心提醒说一句，他不是锁匠，但现在黄姐也没有讲他是谁啊。这到底是一个身份不明的人，各位，你知道这问题严重在哪吗？第一个，三到四点根本没办法正常上班；再第二个，这个地方根本没开；再第三个，黄杰带人，他也讲不出来他是谁。看，我跟你讲，他这看起来就不像他助理啦，助理不会长这样子啦。那你知道这个问题是什么吗？黄杰要带着他哦，因为你所有闲杂人等都要进入立法院，你知道要干嘛吗？换证是，而且三到四点，三到四点，哎，等一下，朱卫景那时候应该睡觉，还在，朱卫景都还在嘛。所以换言之，住卫警我觉得也该检讨了。你知道为什么？他怎么看到哎委员好啊报告完，哎委员想怎么带一个中年男子鬼鬼祟祟的跑来这边？凌晨四点来换证，不然立法院当然半夜也是有人守门嘛，对不对？好，所以今天你刚刚讲到的是黄杰的饭后态度，才是今天我们要好好来琢磨的。他完全不认为自己错吗？对，我跟你讲，你要仔细听黄杰的说法。他说我没有破坏公务，我没有破坏门，国民党在污蔑我，但他绝对不敢提说我撬开那个门嘛。你如果是正常上班，你何需要撬开门门？他说你看我没有万用钥匙，这个也不是锁匠哦，是韩国瑜在公报私仇。各位啊，然后你看他开始讲说，哎，你看叶元之去踹门啊，哎呀，陈永康把茶水间门栓踹坏了，你看喇叭锁完好无缺。我跟各位讲啊，黄姐她真正做的法是什么？江哥，你有没有看过锁匠？你知道开这种喇叭锁怎么开吗？拿一个那种塑胶垫，你身上有没有卡片？有没有软的卡片？一个缝就这样，哎，这边开整的亏啊，移出开嘛。所以这个东西难怪他说不是锁匠，因为我自己常常忘记带钥匙，把我家房门锁起来，我也这边我也可以把它移开嘛。所以王姐是顾左右而言他嘛。重点就是你不该进去，就你把它移来移去，把它移开了嘛，那就很奇怪。你一个立法委员。为什么三四点不睡觉，然后跑去那边带了一个闲杂人等？好，你说他不是锁匠，那问题更严重了。所以你带一个路人，然后这个路人说：“哎，我有我来，我特别会移，我身上很多卡片，我移坏一张还有一张，就这样把这个门移开了。”那按照这个规定，那以后国民党都可以这样继续照着办嘛？所以话不是这样讲嘛，根本不是什么叫做公报私仇，因为理由很简单，你仔细看这个监视器画面，就是他找了这个人。
然后呢做了这件事情，然后呢跑到进去之后呢，所以国民党说什么合理怀疑他们拿万用钥匙，国民党没有万用钥匙啊，就你把你手上的卡片、信用卡随便你敢倚的倚下去就会开了，好不好？就这个喇叭锁就这么简单，好不好？拜托一下。但是我请问一下各位啊，到现在为止整个焦点都模糊了嘛？因为黄姐一直在跟你讲说什么，哎呀，这个黄国瑜啦，他是又自己打陈水扁了啦，所以我就讲，我们现在聊到这边有什么是非对错吗？完全没有、啊，完全颠倒是非了。我跟你讲，为什么焦点模糊？真的闯入的本质，你不去检讨，不去讨论，结果你看老柯说，哎、欸，你们怎么拿到这个画面的？哎、欸，老柯说，哎、欸，这个跟主管讲刷这个，我就讲吹哨神保护法很重要，因为呢，当现在民进党只要自己做错事，你知道他干嘛吗？哎，去检讨那个检举他们的人，他马上讲说这个到底怎么流出了？这有什么各自问题？当然有，柯建铭你是怎样啦？你不要再吃你儿子的东西了。我跟你讲，立法院的门半夜打开，这个东西是有窃盗的疑虑，人怎么有办法走进去？这个是违法，好不好？这个叫窃盗，这个叫闯入，好不好？闯入公家机关，所以你看了，最后还被人家发现，说什么黄警跟中央兵，你知道吗？他们两个躲在茶水间，你知道为什么要躲吗？不是啦，你正常上班你就坐在那边嘛，代表你很怕说人家进来的时候发现你已经坐在那边，你怎么进来了？那就啪康了嘛，那就不正常了嘛，所以他们只好做什么？做一件更不正常的事情，就是两个人躲在那边哦。我不知道这个中嘉宾有没有像亲那个叫谁啊？那个叫谁啊？那个被请丁什么丁雪中啊、哦，被亲丁雪中那个样子。所以我拜托一下你们，不要做这些怪力乱神的事情。但我也跟国民党最后奉劝一句啊，如果人家跟你耍无赖啊，你还要再偏偏君子温良恭俭让，那肯定是混不下去的。董哥怎么看？哇，大家可以看到非常的精彩哦。那国民党啊、哦，其实昨天讲的时候，民进党。还斩钉截铁说要告谁告谁，我们现在在立法院所有的事情哦，都是要靠影片的，因为明明是发生什么事情，民进党一定全盘否认，好，那等你拿出影片以后说你怎么可以有影片，这是民进党的手法嘛？那其实哦，7月4号，哦，他们也曾经去撬开啊红楼二楼的楼的会议室的门呐，那时候也被那个刘彩薇你的生意又来了，他们拍到了。也拍到了，柯建铭又在那里抽烟。董哥，我跟你说，我已经检举了。对，我只是觉得，因为媒体可能会觉得很烦，你知道吗？因为他抽烟是常态，所以我本来是想说，等看市府要罚他多少，上次只有2000嘛，所以我再来跟大家报告。但我已经检举了。对啊，好，大家可以看到，他们也去那边撬文，所以民进党是一个惯犯。那惯犯其实，哦，大家看了，你可以讲说，哎，这是我们的政治攻防。对不起，哦，这是一个小偷的行为啊。对不对？简单讲嘛，他立法院里面没有人啊，那他把门锁起来，他是为了安全，你自己去把它弄开，不管你用什么手法弄开了，小偷可以告诉你说，我没有带手进门来开门吗？我也没带万用钥匙开门啊。小偷都从来不用破坏，因为偷完之后让你神不知鬼不觉。是啊，所以今天你可以看到民进党还可以振振有词哦，那种下限哦，已经到让人家觉得匪夷所思了。旺哲，所以你看看。他们在干嘛？赖总统在前线扫黑肃贪，因地这样在不敌不告啊！我觉得黄杰这一把，坦白讲，会让人家很失望。你怎么会搞出这个东西出来搞？然后自己像小偷一样。但我个人觉得这件事没这么单纯。黄杰敢这样做，表示背后一定有人受益他这么做嘛？那受益的人是谁呢？看起来可能是党团的一些比较资深的立委，跟他说：“哎。”那黄杰你就去这样做吧，所以黄杰才会敢去这样做嘛。因为照理说，如果没有上面的人授意给你，你一个黄杰，你一个新科立委，你敢这样做吗？那现在大家看起来哦，除了黄杰的议题之外，柯建铭的态度说，哎，这个监视器画面怎么流出去了？哦，要影响到各自问题。可是我调一下画面，大家不要忘记哦，柯建铭你不要忘记哦，当年何志伟把陈时中的沙画丢到走廊的时候。哎，这个画面怎么出去了？还在绿媒的这个电视台上面直接把画面公布哦。那当时这个立法院的画面是怎么出去的？柯建铭当时怎么就没有提到各自的问题呢？这个问题很重要，因为如果你认为是影响各自问题的话，你标准都要一致。可是目前看起来，柯建铭感觉早就知道黄杰会这样做了，所以赶快去想好一些沙盘推演的话术嘛。但问题回来，立法院这样做之后，我跟你讲，已经这威信荡然无损，所以我绝对支持韩院长，绝对这件事要办到底。采薇。黄杰说他的这个门锁喇叭锁没有坏掉，所以他认为他没有违法，他是合法的。那这样子呢，以后全天下的小偷只要说他的门锁没有坏掉啊，那我进去我也没有破坏什么东西啊，所以我是合法的耶。以后我小偷去这个被抓到警察局，我只要这样讲就好了。为什么？因为我们的立法委员这样子教我们的啊。
天哪，我真的觉得黄杰不要秀下限，秀到这种程度好不好？而且他在说啊，我进去呢是因为我比你们认真，我要提早上班。我就问啊，请问你进去是要质询谁呢？再来，里面有意识人员吗？请问你上班上什么班啊？其实这说穿了，不只是小偷，不只是窃盗而已，而且你偷的是什么呢？偷国家的水，偷国家的电。黄杰进去不用开电灯吗？要偷电。因为没有人在跟你上班啊，偷水你不用洗手不用上厕所吗？是在凌晨四点你没有上班的时候你进去就叫偷水偷电。而且哦，其实不是黄杰，因为整个民进党就是一个共犯结构。今天我们来看到2026还久吧，已经开打了。从国会改革朝野焦土看到明年二月的罢免，一路站到2026还没完，有人已经看到2028了。立法院长韩国瑜冷不防被拱了一句2028选总统，哇，看这么远呐、啊，先过了2026再说吧。国民党内现在传出的最强母鸡浮现了，就是台北市副市长李四川，力拱他来参选新北，声浪不断。但是侯友宜的态度是关键，双方这几天都在进行动态修正，要怎么解读？好，军将哥，抱歉的观众朋友，这一题政治题看起来很复杂。但是其实说穿了以后它非常简单。什么叫做韩川政体？韩国瑜李四川，我先问一件事情，他们两个需不需要透过一个第三者说，哎，大家来合一下？他们熟得很，哪里需要？韩川一个是高雄市长，一个高雄副市 长、啊、对不对？所以先前我再跟大家讲新北市的市长，我讲完以后也对其他的人有点抱歉啊，对不对？刘和然、洪孟凯，我认为个人主观判断，我是一个评论员嘛，我认为李四川最强。你记不记得那一次我在我们的报新闻当中在讲的时候，我为什么认为李四川最强的时候，其中有个原因是谁？就是韩国瑜啊。因为韩国瑜现在目前是立法院的院长，对，他也有政治影响力，对，跟他最熟他最相近的人就是韩国瑜的时候，他当然会挺李四川。那他挺李四川，李四川不就水涨船高吗？所以就叫韩川分进合集。观众朋友，不止二六还有二八。但你说韩川啊，韩川能够让这个水能够水涨船高以后，这个川这条河一路流到2028，这个河如果好，里面的鱼就会多，韩国瑜的名字里面就有鱼，好不好？所以呢，韩帮川，川帮鱼，韩川体制就来了。好，那不是我在乱讲，因为其实基本上哈，王建煦院长之前的监察院长，他有这个哈60周年的这个结婚纪念，就跟他太太苏法昭女士了哈，他请了很多好朋友来，就来了以后呢，现场他却你知道这个王院长很这个随性嘛？他说，之前看到韩国瑜在高雄被罢免，他气死了，对不对？韩国瑜是好人，现在又是韩院长，他尊称他院长。你2028要出来选，讲完之后，韩国瑜忙着说不，没有，他就只能这样讲、啊。这真的是冷不防哎、欸。可是问题是，好，来再一次冷不防，对不对？对。但是你意外吗？现在国民党在侯友宜选完之后，声量最高的两个人就是韩国瑜跟卢秀燕啊，不难道是朱立伦吗？对不对？所以就是韩国瑜跟卢秀燕，国民党内想说2028谁能站，现在看起来人气王就是韩国瑜，所以第一个被拱。好，那我先跟大家讲哈，韩国瑜院长忙讲没有。对，那第二个，明年2025年的党主席他是院长，他是不会选的，所以又回到卢秀燕身上嘛。好，这是第一关，就是韩国瑜会不会选2028？他说没有。第二个，那韩国瑜的副手现在蒋万安的副市长，我说他是副市长专业户啦。高雄现在陈其迈是非常强，是谁在国民党现在目前人选当中最熟高雄？就是韩国瑜跟李四川，对不对？所以李四川又熟高雄，又熟新北，又熟台北，他都当直辖市副市长，所以市政对他来讲是信手拈来啊，大巨蛋问题都他处理啊。所以这种状况下的时候，为什么王建煦会讲这个韩国瑜2028？因为熊来熊去的一熊强，对不对？那为什么2026新北市长国民党内会一直传李四川？赶快得力嘛！因为熊来熊去嘛是一熊强嘛，所以新北市洪孟楷也好，或者是刘和然副市长也好，再加上前副市长李四川，他在新北市的里长，还有他过去当副市长的时候，他非常熟悉新北市的市政，所以这种时候会点到李四川来选2026的新北市长，跟他个人意愿完全无关，是因为他的条件跟他的能力，还有地方的熟稔度，确实是目前蓝营当中的最强的选将。我就想问他个人意愿到底怎么表态？李四川的个人意愿很简单哈，我今天虽然讲刚才吹个转播啦，他不会讲什么的啦，好不好？因为熟悉李四川的人知道说，但观众朋友，今天是2024年6月27，对不对？所以整整过两年，到了2026的今天，要离选举还有5个月，所以还有2年又5个月，两年半。他现在在这表态是表什么呢？他现在是台北市的副市长，你一讲说他要选的时候，
讲完又要唱歌了，对不对？又要讲温柔，又要讲拥抱了，叫李四川不要走。所以李四川这个时候就绝对不会表态了。可是党内很急，那因为呢，哈，现在目前国民党内的包含了里长的座谈啊，国民党的这些相关的这些活动当中呢，你要看到哦，这个朱立伦跟侯友宜他们两个，哎，打麻利，好，咬耳朵讲来讲去，到底在讲什么？哈，那因为这个是新北市的改革说明会，新北市长一定要到嘛。是。那朱立伦他为什么不能到？第一个他是党主席，第二个他不是前新北市的市长吗？所以就来啦，自然而然来。来，现在问题来了，我现在跟大家牵起来了，好，来，现在三角形就来，这是朱立伦，对不对？然后这个是侯友宜，对不对？对，这个是李四川，他们三个人刚好是一个三角，为什么？因为以前朱立伦当新北市市长的时候，他的两个主要副市长，一个侯友宜，就是、侯友宜跟李四川嘛，川上次在我们节目跟大家讲过，可当时侯友宜名调比较高嘛，那现在如果李四川要选的话，第一个他要党中央支持，对，第二个市民要支持，名调够高，第三个侯市长。就是现在的市长叫侯友宜。对，如果侯友宜他就是好，如果侯友宜就是不喜欢李四川，如果啦，如果侯友宜就是要刘和然，他的沙卡都 g a m 那怎么会抢？那到时候苏巧慧有选，黄国昌有选，他就不一定赢。所以现在为什么一直在铺排这个事情？就很简单，我跟大家做结论了：国民党新北市长不能输。第二个，国民党绝对不让新北市长被民进党拿回去，因为否则。对来进来讲，哎，这花艺啊，我当主席就不用辞了，说不定苏巧就赢了，对不对？第三个，国民党希望最强的人出来选，而现在看起来完全没有意愿，甚至太太都可能反对的李四川，好像是最好的人选，所以他必须要维持他的声量、热度，还有要说服李四川的太太，以及说服也许不那么支持李四川的侯友宜，所以整张图跟整个新北市的架构就出来了，就是这么简单。2026看到2028，宇轩带我们来看到。韩川连线这条河流可以看这么远啊？不，当然不能啊，当然没有看那么远啊。所以我们要先看李四川嘛，是因为你没有26。我各位坦白讲哦，新北市长这一局哦，赖清德这个叫做司马昭之心，就是说我一定会把新北市这个东西给拿下来，因为这是前所未有的大好机会。对民进党来讲嘛，哦，因为新北市长会不会有黄国昌？不知道啊。国民党有没有人选？不知道。所以这是最悬而未决的一刻。他最有机会夺回的一刻，而只要夺回新北这个400万以上的大票仓，基本上总统先2028就稳了。对，因为新北是一个至关重要的大票仓嘛。刚刚伟汉哥已经讲到一个重点了嘛，他跟李四川不好嘛，这才是最重要的一个重点嘛。因为毕竟那时候侯友宜跟李四川同时都是担任朱立伦的副手嘛，所以两个人当然是有一种余量情节。那我反问一件事情，当时朱立伦是怎么样去拱侯友宜的？任命他为副市长，所有事情都交由他干，让他大量的曝光。所以自然而然的，然后把所有的镁光灯焦点都拱到侯友宜身上。那你说啊，宇轩，那这样完蛋啦、啊！国民党如果没有李四川，那侯友宜现在跟他不合的话，那是不是新北市就没人啊？不对啊，我们刚刚还有聊到第二个重点啊，距离选举还有多少？两年半嘛，两年五个月嘛。是。那扣掉五个月选举期间，所以还有两年可以酝酿出一个全新形态的人选嘛。所以当现在国民党一直在我们讲台面上翻哦，左翻右翻哦，我家就已经讨论到烂掉了，不是李四川就刘和蓝，不然就洪孟楷，然后李四川最强嘛，对不对？那为什么到现在为止蒋万还是嘻嘻笑笑的？我跟各位讲，李四川至于台北市政府非常重要，哎，他是一个核心运作的骨干，如果少了李四川，整个台北市政府我们讲的中间会空掉。对于蒋万来讲，因为这是第一个任期，所以很多事情都还需要李四川辅佐。如果李四川他，我讲白话文，他就很想选嘛。哦，那如果很想选，他真的会走。那理论上来讲，蒋万应该紧张的要死啊，对不对？希望他不要走啊。可是你看蒋万显然没有这种焦虑感嘛，因为对于这些事情到目前为止，大家都还是悬而未决嘛。那我换言之，国民党难道没有信心的人可以去取代这个位置吗？我们讲这两年有什么听证调查权、不分区人选，甚至国民党会不会有新崛起来的立委，很难讲。因为到2026之前，真正的主战场在国会，所以国会会不会产生什么批变？因为国民党总不能每天都期待就是只有徐小新吧？每天都期待，难不成你要期待苑姿吗？对不对？苑姿搞不好你也不知道啊。最近出来一个打壁高手，也没有要非谁不可哦。对，就像跟你讲到重点了，现在这个时代没有在跟你讲辈分，没有在跟你讲说谁的资历比较深，而是谁最能够掌握话语权跟主导权嘛。那民进党现在也抱持这个逻辑啊，所以我的意思是说，我对于这个人选哦，我觉得现在讨论都还太早。但是2026只要有人国民党能够把它拿下来，他才有办法真正去挑战2028的门票。是，董哥你怎么看？那如果国民党提名李四川，李四川绝对当选新北市啊，甚至李四川现在在新北的民调会高过侯友宜，我不骗你啊。侯友宜这次选新北总统票多少？86万票。他选连任多少票？115，他差30万票，他甚至还输给赖清德，
对不对？大家知道吧？赖清德拿948000票，哎，所以把这个拿出来的话，你会发现其实选民把这个是分开的。那国民党呢？当然啊，你对2026年的921县市首长选举，你当然啊要很下气的去冲啦，哦，就是至少你可以用地方来牵制中央。可是国民党的地方其实也不强，他也不太敢，他怕中央不给他钱嘛，所以每个人都畏首畏尾。那过去民进党在地方他是很凶悍的，他们结合起来，即使只有6个人，对不对？只有6个人，陈吉可以带队出来抗衡，反对马英九，让美国的，哦，莱克多巴胺牛肉进来，哇，上街头，然后柯建铭跑去台高雄相挺。结果民进党一执政，连猪肉都进来了，全台湾没有人讲话。所以各位朋友，你要了解台湾的选民结构是不一样的。那你用这种方式来看的话，你会发现其实打地方选战跟打总统选战，你的态度要不一样啊。国民党很多人没有料到，只要县市首长选赢了，每个人就放心了，就放心了，就抖起来了，哦，就好了不起哦，然后就开始党内开始抢了啊，谁谁谁来选，哦，谁谁谁选一定会上，因为他们都把地方选举的选票套到全国大选的选票，每次都输很惨啊，所以哦，这些其实都不重要，重要的是你要选的人现在当然去布局，但是你要想我刚刚想的话，就是在地方上你所有的经营是比较。党和个人的融合，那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新北决战2026啊，是刚现在有3个人被点名浮上了台面，你有没有耳闻？现在国民党比较倾向推谁？我就听一听双北的大家一些想法，还有基层的一些意见啊。我看起来大概李四川目前遥遥领先啊，因为看像刘和然台新北市副市长，我坦白讲说，大家对他的那个认知度很低。甚至很多的朋友不知道说他长得什么样子，然后他的讲话是什么样的情况，所以对大家来说他是一个陌生的面孔，甚至是一个陌生的名字。是，那你要在这短期之内呢把他打起来，我觉得确实很不容易。李四川算是一个大家目前台面上熟悉，而且呢各个方面，不管是各个派系也好，或是韩粉也好，或是国民党最基本的支持者也好，甚至中间选民对他的印象都很好，觉得他是个干才，这个很会做事的人。那新北的特质，这种会做事的特质在新北这地方蛮重要。比如说像台北喜欢比如说空战，个人形象，然后有魅力，可能超越这个其他的一些特质。但是在新北这个地方，它就是全台湾的缩影，有永和、新店、中和这种蓝营大票仓，然后有三重、芦洲这种绿营多的地方，然后有的是乡村瑞芳啊，哦，比较边陲、比较乡村的地方，平林，但也有高度都市化，像板桥，所以是全台湾的缩影啊。所以你的口味必须符合每一个阶层400万人口里面，大家都喜欢你，你不能说只偏一隅，偏一隅的话，那只能只有部分那边的选票。所以这样目前来看啊，虽然还有2年的时间，我觉得李四川目前来说，在国民党这边是一匹黑马，是比他冲出头。但是我觉得要观察一件事情啊，我觉得黄国昌的问题，我觉得不能够轻忽啦，因为他这大半年的时间在网络上，哎，也搂了，也这个兜了不少人哦，很多的一些上班族，年轻的上班族觉得哎可以支持国民党，他也觉得黄国昌不错，黄国昌在这个网络的年轻世代里面，不喜欢民进党的确实拢聚了一些声量，所以我觉得要注意到黄国昌的动作。他会不会在关键时刻，哎，有一些很大的宣示、很大的动作，让国民党不得不去考虑到黄国昌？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